standard structure tongue jictina dix lumar jerba consulta Tenderton be chuji chambe sambrando batam chidendros Walden Sav Lamar and Buchi Dr. Shore Pamildam Zuni Quatin Simburgoni Gizonti Cosson to Gimutuba Salda Solo Conozan Dorsim Garakers Pamakara Jimania Kerna Sozerna Tirtona Japsa Quarter Lama Namla Solvandi Zolan Zibi Jantun Chornitan Tujilon Tonyam Bim Tangava Nakto the Tambara Repeater Juju Korndi Chukar Tobel Honchin Ba Trimide Got Zera Javla Solvandi Keep Shakem Chinandola Gypsy Tire Trimmy the good as the young to Tirim so the water Saran Honchin and Amki Nam Jeroba Jimidala be Javla Solovan Paban Jictina one sugar to Jim Trill Rova Tarale to the beat the Honan Cho and said the Tondan Honchin and Nam Jeroba Jimmy the Jalvi Nyakara Solovan Sister Jalvi Stibo Javala, Nostra Tribute one sugar kawar, some one punch of Dungala around to Urgu. Jimmy the Chuja one borough Solovan, Toma give the Serene Boton, Mantle Manrung, some doms at the bar, Savlama, the Chuji. Tambini Javla Solvan Sam Chokochel Korong Jerembe Mala Konumza Churkir Ton Bal Honchin Ba Nardan along to the Zobalim Jiletzel Virmidanga one Boro Solvan Tonjin Gombushan Leva Simlapo Simyeriton Jimbi Rangeleston Ramar Gombi Trotsedel Nipatan Hartul Tinium of Shadbavoyon, Odon Mirzalam, Munbarasan Chivucha, Quatu Tambi, Jamson, Salms of the Pa, Savlami Javla Solvandi, Coffon to give Shinji, Lab to Solo, Tongi the Gomba, Stobar Shinji, Lop. Rictal Norkis and Kamatsalap, Chuzodon Mitum Tanyo Bata. Canada Churki Moro Steam Chotambar Nai, Gibson Jar, New Distant Gelsa, Quarta Dani, Chomana Soso, Rankala Churtonapa, Tartu Dorjin, Chansaram Gonza, Woman Chiji, Potona, Tilsum Sergi, Kanji, Onid. Ransom Churka, one some toms of the ba. Savlama Namla Solva de Shestarazon, Yelna Tabata, Northern be Simni de Tolovata, where the water salaramo he bar Tirsam of Dirsanam G to G, Chindira de Tolovare Shenji. Namkatan Nyambi Simpson Tamchi Tonda Yon Tobar Zobi Sergi, Comhoramboche Tobar Shati, Tobar Shavichit Zobachim Bolonchinetica, Mundo Tree comes on la Mizal longtemps. Zimdin dernier, them dream, Chabrishibala, Tomar Laton, Vartor Jonton, Tamaran Judon dans son ballet, Titombo Laton, son Nipa. Jonton Shepak, Camille Yenason. Nibar Jonton Shepat, Lander Zubachim Bonhochinetic, Tomon Shenankar, Hundurnam, Somem Lamatam, Bizarjin Chertavajan, Jitrusha and the Larsam, Tomon She Mundu, Tamanangur Mundu, Nyamlin, Ringurzi, Chalnilan poet, Don Samuel Ballet, Titombor,
Tombo Tilana, Tanger Niberkavatan, Simmertabatam, Re Tombo Sonin and Tar Niba Tamanangar Mundro kept Tamanangar Mundro la Lam Tamchichi, Armedo, Javson Drova, Tabachim Bushanchim took the same, Kilba, Gaskin Division, Dorji, Sanhui Gumdi, Tenkin Sops of Bamandel. ضد تكسر تخشوا باكسي اللي تصوص طبي كيران جل شاوي تابجين ترشم بملامي نامجرتان تيو بالي تيتومبو أقسم كونت صوني تاتيرن كابسن جوا مانجرتي كابجي جوا مانجن دلا تندي سبتزي تندي جرمك تانن تاجي مانجرت the chops good sultan the re skilni compound top gona tsogni sag gotsel tsogni sagbala tamon tanyon retan tati tsogni sagbi Jitamchinang chod cherna tartag mandir yin sultan tag mandir remove patan mandir payon shapa yok tati nang terang kaps mandir de re tsogni jerkurni ji compound togona tsogni sag gotsel shapa kaptis 典礼当然根本上是 祈祷当然根本上是赐予一心相融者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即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除首义、中论义、后戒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 今天所选的是第二论义，所选的论义乃是大圆满龙清心地共不共之前行，由无灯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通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 此又分为诸圣道之基石皈依，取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为缘罪障，连修金刚萨埵，积累顺缘之量之共曼扎乐，顿然断除始末之故萨利积累之量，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是瑜伽分6个科判，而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四共曼扎。共曼扎虽然没有分科判，但共曼扎呢，就是要得到二生，必须要积累二字。积累二字的方便法很多，当中最殊胜的莫过于共曼扎和真实共曼扎和曼扎的功德分三，而首先所选的是第一。哦也的是，这个卡子功德，个年纪光破突袭。 个大日进啦，这个当地满着的，你做你的这个送，这个但是农把上级把这烟的你种的，大东部年土你种的， tartuk zoba chimbo manchuk lam de yons zoba tamchit tsogni dan la martin zke de lams sonyon marison tamchik kambo don tsogni serbi tap ta natsubaz tanyon ris 那么昨天就宣讲到了，就是要得到二生的因和缘呢，必须要积累二种资量的。同样是内道佛教的话，从声闻来至大圆满之间，那么必须要依赖于积累二字的这个方便。那么所有都是以二字的方便而去得到自果的。哦也的，这算人呢，这做过去的这个做你。
sak margun zik taga tsuni nanta mandan zik mijit te kurku zik 必须要记略二字，而且二字当中不包括是没有的词等，大众都要了解的。我也得他别人个假是那说看娘让个你记那记说那么记错 Selchum tang tangen zin gum Ernemi ishi tso Gonzuk dagmit stokba tang Shub dag ragba tsamt stok Tetak Zonwa dirchin chamit tang Zimba kajik chamit Ton tam tab jiba ti Ripi Chapa Chat Mani Pa Manper Maput Ni Jagbayanri 此处就宣讲到，声闻缘觉的有限福德质量是持戒和修禅，无限的智慧质量就是真无人无我及处分的法无我。他们称虚无分微尘的所趋和无分刹那的能趋为生意。这种观点并不是以力争无法分析，而是因为他们不敢再继续分析才这样安利的。我也得。但是他们知道呢，当不年让你记上年底当然知道，能把上几把搞那的，他侦探阿玛西是个人，的年头的让记，那你看的这，这个，第年头的让记了你记，但地他们是个人，年人个年纪，lamla inna ta so ni ne de mandin zike gens niang ke tbala terta sonyo na maris 那么首先就是声闻缘觉，就是内道佛教当中的下乘的声闻缘觉。那么声闻缘觉同样的，它虽然属于是小乘，但是它修道当中仍然是以二字的方便法，不包括在此二字的方便法当中是没有的。我的这个年让你见呐，那几说那么几错，吃这么当，这个。当然人，我们这样的，能去，说那么些错，认识过。那么声闻和缘觉修持戒和修持禅定，那么此属于是声闻缘觉的有限的福德质量。我也得，这个吃这么当然是我们日地当的呢，这个。那去说那么几错些的，那去说那么几错地当的呢？这个日些呢，那么一些错的，这个工作个达米的，多巴当去的热巴咱们的多少的，但的工作个达个性对的干的是呢？ta di konzuk dak sing digit ta nga samji yo ka nga samji ta rang konzuk la zambaz ga ta nga samji yo jita timyo ta la konzuk dak sen chu je dak sing digit ta 지금 군지 삼든다는 강화 삼진다 뜸다 제가들라 취집 닥세요 뜸다들이 들 그건디 서점 땅은 전지 나치 소놈지 쪽지 르시니 디 땅나 남이 이지 초 공석 담밋 그 잡아이다다 회나 dak nga sing du jita pompo nga li te kchik
nga sing du jit yo ka ta na tha te nga si jit yo ta mit ta ga tak sang chat se gun ria tak sang chat ta ga cherang ti ga tak sang chat cherang ti ga phong bo nga wo le tak sin za na te jant mi pa ta ta ga phong bo nga wo te on na te dag maim pa se gun ria dag maim pa te ta dag sing du jite pompo nga ta na chiga yan maim pa ter ta stokba son ri ko na ter ta stokba konzak dag sing du jite ta har chi kirke an na lu chirwang takba sam ma to ton la konzak dag sing du jite माट्रिप से कुनरी ना तरता माट्रिप पर मेपात नक्तन ला फप तग चुजे दग रगबा सामज सोंदरे येल फोंपोर ngaو त ताचिग दप्टन छमिचे वार्त खतन ला फप तग te tamchit on te ragba zon te datun chamit ti war taqtan la phab de chuje dagna ragba zamz tag ta miper ton te stok ta chawa ton tarong taqtan la phab te on mare chi kaji chaz ga datun chamit zon te yak samdet tan la pap to yon marine tendi ko na konzak dagmet toba ta chudak ragba samz to yo ba te to na reson 慈济修声闻和缘觉，慈济和修禅定是有限的福泽资粮。以此基础之上呢，无限的智慧资粮就是真无人无我，出分的法无我。所谓的人无我，就是我，也就是说。我执着为一个我，就称之为人无我；法无我就是我的衣服、我的房子，就称之为法无我。也就在这个慈济和修持禅定的基础之上呢，就是在做观察和分析。比如说，我执着为我的这个五蕴，那么这个五蕴是意或者是意而去分析。那么分析以后，就是五蕴不是五蕴之外没有个我，五蕴也并非是我。那么这样分析以后，其实这个我是不成立的。只是一种迷乱的安立我以外，我是不成立的，如是就称之为是人无我，那么就无我。那么初分的法无我，同样的以这个微尘分而去分析。那么这样分析以后，它无分的刹那是无法去到分析的。因此，这个只是微尘分分析以后，知道有个法无我。那么这样就证悟人无我或初分的法无我，就称之为是声闻缘觉的无限的智慧资粮。我也对。대덕 기 우송와 득천 참이탄 zemba 깨직 참이 돈덤 지바티 리피 셋 마니바 멤버 마프페 자바 연데선 단디 공석 냔투 다라지지 람나 세군레네 공석 다미트 다 토시지언네 리바 تختن لپب ريبيختن لپب داد كونزق دغن ميبرتون نتيش طغيون ريسون تر تغ تشوجي دغ زواك يل اردتن ترتا رغباتون دتن چمك وارت اختن لپب جيك رغباتون اختن لپب يون ريسون Retan ti zoma yil de chen chamita zimbak kachi hiba kachi chamit ni te tan la pabion mar sonre te zoma yil de chen chamita na te ton tam te na terta dimber secondary terta marton secondary terta je te zimbak hiba kachigza chamitga terta ndorna
yodo seda te tondam te jipate ta nyantu lam ne rigbi sed mani ba arizina sed mani ba marison ta chirizina na yati ragba zonwa yil tanzamba sim kajma zonwa yil tanzamba sim nikata khchan nizik rigba ta yonna tati rigba ta gona ti zonwa yil kajma tanzamba sim kajma terni ta khchanna shon retana terta khchat mani pa yen marin mapo pa yen reson 마포파 연지치 계르지나는 다티 냔티게 트바세구나 텔라나 람타나 다 존와 일탄 점바심 신노와 노근직테노 치셈 아니카토는데 좀시트하는 참여니트 마브지나 다 냔티지 람 냔티지 concerté tamchikonen ta jimdris in zone ta meper tawa ta chaper tawa tertawa ke togni mapo dadanate jimdri ji songse se gona shino kanjikte nam chikti semching songse talanate chamer ni de tunri tondam ber jaba yenri yeson 声闻缘觉在修道当中对这个人物我以智慧的就是立证去分析以后，那么就是通过分析，他就是证悟了人物我；而对法物我呢，就是说通过对这个外在的这个所趋的境和能趋的这个心，就是无分微尘和这个无分刹那的这个分析抉择就是所趋的境为抉择为空性，那么就是人住的心仍然是有的这样的观点，而就是并非是说你真无法分析，而是不敢分析的。为什么不敢分析呢？他们认为抉择为就是生一直没有的话，就是认为这个时间的这个因果就称为是长会断，成为这种状态以后，他就无法抉择，因此之后只是抉择为无分的这个冷趋或无分刹那的这个冷趋和无分微尘的所趋而已，只能就是按你就是才来按你这种成立的。我的他得到这个第人个告诉做的他KD第上去的sem的他的Mumba Shanchib Sim, Juba Shanchib Sim, Lapsha Shapika, Stina, part of Shamba, Tina Kirby part of Shamba Shapika, Sunderta, Tumtinam, Jerry Yorka, Ritan and Tan, Tikavsuk, Shajit. Karazina Hirb chapter the city con the Tumtinam of the Tundu Shakon in Sok. That Terran comes and the Tumtinams of the Zoo the Tundu Shak Mac. Dorna Nyan Tutara Jerina, Nyaran Kalamna ina, Namchison Jitso, the Nami Iki Jitso, Aniji Ravalinda Masterton. Sognik lamte nyams land that near drafting be compound top gossel the tundru that sogni sak gossel the sochi at the tashak. 之前我们选讲到这个菩提心的这个原菩提心和行菩提心的学处知识，就讲解到六度当中的智慧就是说以众派的安利的方式抉择的这个安利的方式而做了讲解，而此时不是以智慧的这种方式而在抉择，总之从声闻乘开始，那么必须就不能超越这个二字的范围，因此只顾以此方式而在做讲解的。我的他想去想话说的。想去想话个làm này na nam chi so nam chi chok da nam yi chi chok ni la làm ni ta ge tar ta ke kamsum korwa ke dungal le tar ni zog bi sa ji kompon top gon ri son de ta ta son de ri 同样的，接的是菩萨乘，菩萨乘仍然是有限的福德资粮和无限的智慧资粮，而积虑和修学以后，最后从这个三界当中度脱而得到究竟佛的果位。我的，想去三回，那去说那么几错，盖的呢，他修必修的，帕鲁的什么牙的
Nami Ihi Tsoji, Herbji Parson Nam, Yana Vision Sogri Vision, Tab Novi Chani, Arnochi Sonam Jitsoda, Herbeton Chani, Nami Ihi Jitsoshi, Tabayan Reson. 菩萨称有限的福德质量是方便行为的无度，那么无限的智慧质量是智慧度，或者说布施等每一度从方便现象的角度命名为有限的福德质量，从智慧空性的角度命名为无限的智慧质量。哦呀，对，他上去生活跟咱那一那，那去说那么几错，看着呢，他说必说，帕尔的什么呀？或者呢，人巴当、吃什么当、做巴当、什么当，打尊敬当、什么当就帕尔的什么呀？我的他说必说那去说那么几错，认识。那么菩萨道呢，有限的福德质量是什么？就是方便行为的无度，也就是布施、持戒、忍辱、精进和禅定。那么此等就称之为是有限的，也就是方便，也就是有限的福德质量。哦，也对。这个咱们一起做的，herbji帕尔的什么对啦对，咱们一起做这些。无限的智慧质量就是属于是智慧度，也就是智慧就称之为是无限的智慧质量。哦，也对。但用呢，人巴拉说吧，人的，他那位cha，他们去了。cha呢，那去说那么去做的，here东于cha，你那么一起做，是大把人的人送，或者说布施的每一度从方便的显现的角度，就是称之为是有限的福德质量；从智慧空性的角度，就称之为是无限的智慧质量。哦呀，对，可是我这个也得。就把说这些sem de havia que cabeça taga par de simba tugla havsel jimba tan satum tan zoba tan samtan tan te sundi tan samtan her de par de simba ngawo te la huerna samri te on te huerna ndi Chachumla, Andi Jimbala, Huerna, Tasang, Ochuk, Sanzang, Jimbatan, Chuji, Jimbatan, Manjik Bachab Jimbason, Deta Jimbala, some Chachumla, some return and a Shiaka, Tertala, Labjitalanana, Tartak, Par.那做那么几错认识，这个用人巴个当然是真的吃什么个当然是真的，学了当学的尊重个当然是三等个当然是真的，得到我们那考试学有他，会得到个那的人巴。那去说那么几，这个人巴啦，双生个人巴当，这个这个区级人巴当，门级巴、甲级人巴真的人巴啦是没有觉得，here 应当是个那去说那么几错，认识，这个人巴个当然是啦，还觉得那么一些错，他的认识。老师，之前我们讲解到这个行菩提心的学诸知识，就要修学六度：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那么就是或者智慧就是六度。那么每一度就分为三种，比如说这个布施的话，财布施、法布施和无畏布施。那么持戒是同样的，每一个都有三身，都有这样一种修学。那么修学此等就称之为是有限的福德质量，而修学这个布施的这个禅定度，或者说持戒的这个禅定度，那么此等就称之为是无限的智慧质量。哦，也对，这样你当不完了，做你人着哩，从去的我们了，拍比萨托尼，那么跟做的就当你，甚至个 number 海外，那么说你说那么当。
코스음 진즘바당 잘바 동의 쇼니 이히제 초연데 대형 녀라 아니다 상습상 확섬지 초니보 된다 대덕 자우냠나 만자티 제삼바다 조르와 엄문남다 제우 톱시고니 차버데 흔드 체너리스 初学者二字只能是难反交替的，而达不到二字双运的境界的。从圣者登地开始，就能呈现出现空无边的六度相。因此显现方面是福德之量，远离三人执着的空性方面是智慧之量。如果有人问，声闻缘觉和菩萨的二字都是相同的吗？并不相同。作为从因的意乐、行为和所得的果方面，都是有悬殊的差异的。 오들 다들 오늘이 리 동부 와즈가 다지 소니 렌저리 마토 소니 존직데 다 오는 말이 손들이 게리지나나 회르나 따다 짐바다즈그 파르도 짐바 tukuna 회르나 짐바다즈그 갑시나 단 no ci sonum ci tsog tam dorna kirkeon jimbala happy caps jimbi parut jimbala happy caps tag ci ta rang kon ta zong ke jimbai nanda chuji jimbai nanda munjik ba chap jimbai nanda te taran la happy caps te tarta kawan tsog ni renjok sing du jitan tambor no chi sonum chi tsog la labda tagayo name yishi chi tsog se gunre atar taw tawn la lab taga chi no chi sonum chi tsog da name yishi chi tsog ni tawn renjok zamz marto le tom wala zonjik de won matam ne reson 真是这样的，初学者二字只能是人反交替而达不到双运的境界的。比如说六度当中的不是多修学、不是多知识，首先要学，就是说法布、财布施、法布施和无为布施，也就是说首先要修学就是有限的这个佛德之量。那么修学佛德之量以后，再去修学无限的智慧之量，也就是初学者二字是人反交替这样去修学。除此之外是无法达到二字双运的境界的。 다트 박비사 톰니 존티 손레 박사 톰니 존티 남근 쪽든지 돈이 신축 넘버데 카르티 그 다르타 노이 쇼니 소놈지 쪽다 코스음진 좀바다 까르 돈이 쇼니 이히제 쪽 대니가도나 쪽니데 존죽데 세군레 아터타부터 용 텀느리스 从圣者登地开始，就会呈现出是现供无边的流度相的。因为从显现方面是福德之量，远离执着、远离三人执着的空性方面是智慧之量。因此，这个二字能就是出现双运的境界的。哦，对，他告诉我那里东话告诉从你认识性对的个人是哪呢？他帕鲁的什么主了，人比帕鲁的什么，那会那还比告诉。 这个他这个人吧呢，他比较是，或者呢，人这个人不的，人吧不得的，人比一他可生不是个人，可生不的呢，他或者呢，点不只把这个基比过呢，他的人过呢的，对。 다 지금 답생거는 마르토 자가서 코스음보 몸이 지금 나라람지 미바르남 금 촉든지 돈이지 따와 지금 진즈그 진다 다 리통와 탑고는 말이 더 마탑디 데 리통와 그 소니 렌적 것을 마르토 다그 소니 존직도는 때 로트고요는 말했어.
那么初学者的话，只能就是二字轮番交替的修。比如说我们布施，那么布施知识，比如说布施的法，或者是布施者自己，布施的对境是实有当中，而在做布施的，是无法达到三轮是现而无自性，或者是先空无别的这种状况，是这种境界是无法达到的。因此之后必须就是说二字是轮番交替，不然的话二字双音是无法达到的。这个当旁边啥都没做的，这个那我们说的这东西，多那为那帕鲁的什么，这那就说那么就说那happy caps 因那这个为那人办的那人这个人把不达到人是一到人这我不生不到那的，那我们说的这那东西。个 number 的海上的个这个农村啦，大城个呢人把不到人就我不到人是一了生不到那说呢得到农有那里个呢农村的有那里但呢的啦，可是跟人把到这里有那里。这里有比些那的，农说呢，农就说那么就做那里的，东个说呢是个人怎把到这里面，可是跟怎把到这里说呢，那么一就做你做那里呢，对的个呢，但旁边啥他们做的，但做你做就到那的，你就透过那里是。从圣者登地开始，就会出现现空无别的这个六度相的。比如说，圣者在这个做布施六度当中做这个做布施知识，那么布施的财物，布施者自己，或者是布施的对境，那么此等就是三轮现而无自性的这样一种状态当中在做布施的。那么呈现的也是现空无别的空性的。那么虽然是这样的，是显现是没有灭的，显现没有灭要圆满福德资量的。那么没有灭之中，就是对这个三轮执着是说没有执着，而在空性当中就是圆满智慧资量，如是而双运在这样在呈现这个现空无别或者双运的境界的。哦，对。这个他们多次的上次生活个咱们这个列东部话是难着，旁边啥他们是难着，多那那就说那么就错的，那么一起就错你他ravali mandan zibda的那的lâm的他人工用的热情。总之，不管是初学者也好，登地的僧者也好，那么就是修道当中没有超越二字的二字而在修学的。哦，对是。但我年了你到小学生活甚至从你不得的，你知道我们那没在得说的。但年对到让这小学生活甚至从你不得从你十八了按照怎样？从你十八了按照的说。从你十八来张的单呢，这个从你得到个年度个从你单呢，上学生活从你的按照的呢，等长的嘛的说。声闻缘觉菩萨的这个二字都是相同吗？是并非相同的。虽然记字是要这个二字都是一样，同样要记这二字，但是声闻的二字和菩萨的二字是不一样的。哦呀，对。但门这是几个人呢？就三八当，就让蒙那么当，这都是过年前边到呢，很多钱的意思。为什么不一样？是作为因的意乐和行为所得的果位方面都是有悬殊差别的。哦呀，对。但会呢，就三八个人呢，可能个门这的，会呢，你让你个干生这人呢，人把子，东南。他这个人你的这个不得这个你让这准备公放同都个三八第到个跟你弄的人把人个的上次生活咱们这那三八门在那里呢这个人都买不人甚至他们是这把康松科瓦个东尔当les tardes, dungal jemderni da tarde anam rutan deva zobi sanji ji kompon deva jemderni topi chet la tarta jimbala laukonri to indi konanda sena tsoni la laukonan ranri tanan ta tsoni ta
석슬라 세군레 총니 석슬라 네 문자들이 있어 因此，这个是不一样的，因为因的意乐就不一样，意乐就是动机。那么这个动机，比如说声闻缘觉的话，它不是就是自己一人，就是得到这个阿罗汉的果位，以此动机啊，在这个积累二种资量的。那么同样的，以菩萨呢，就是说让不是为自利，而是为一切众生远离，就是说三界人或者苦因和苦果，得到究竟佛的果位的安乐因和安乐果，如是的动机啊，在积累二字的。那么虽然二字是在积累的，是二字积累的方式是不一样的。我也得，这个热罗个过年，那木巴当二南巴是过年，得台湾那的满山的人送的，年头当大生个年让当上去生活，你看当满山的人送，或者那真正的那当地人吧，那是这个。son chanzina tan di ka su ya ta kon to no son yo ka ta ge nyan tu da ge na ta jimba ta ton na ta ge jinjik nubo ta jimba po da ta jimbe yil sambo ta na te ta di nam gun chogdan ji toni ja na ta sig zim min zi ka na tan ju da ta jimba ta ton res 那么同样的行为也是不一样的，所缘和形象都是不一样的。那么因此，如果比如说刚才所宣办的声闻缘觉，那么它以不是而做比喻的话，那么比如说声闻缘觉不是的话，就不是的财物，不是者，或者说不是的对境，那么此等布施之事是先空无别，那么是没有施受而在做布施的。也对。这个托西国内贴不到那很多钱的说呢，这个托西还是都觉得他。会拿上年头的让这个你个从你跟这上那跟这个是跟人家的年让这准备公房子的对上次上回咱个从你这个的做比赛的公房子跟人家的他们人呢，这个都是国内那贴不的钱的事。 所得的果位方面也是有悬殊差别的，比如说声闻缘觉的话，以积累二字，那么积累二字所得的果位是什么？就是阿罗汉的果位，而菩萨就不一样，菩萨积累二字所得的果位是什么呀？究竟佛之果位的，因此这个所得的果的方面也是有悬殊差别的。我也得，但的他们这根本的，或者呢，年头当让这个做你来自然地么子的。 这个上去生活个从你啦到来自到那这安迪么子那里是的，让开始个人之下个那这年的嘛的，人个吃了人多吃了，然就得怪个那里是。 总之就是说，声闻缘觉的这个积累二字的方式是这样的，或者说菩萨乘的积累的方式是这样的，不光是口说，或者说讲解别人，而是把此等积累的方式呀纳入相续，那么就去积累的。也对，这个确实是呢，但这人个但是我真的呢有这根本的都觉得做比赛的公平都可能是。 他做比赛这公平透过呢，那么做你个热万人大年的嘛，他做你那就说那么就做的那么一起就做，做了拉个要给他买个，做你拉个要给他买个，做你啥个给他买个，都来让个大官的意思。那么。 因此，这个比如说就是在座的大众所欲的是究竟圆满佛的果位。那么就是佛的果位的话呢，必须要积累二字才能圆满佛的果位。那么因此就要反观自己有没有修学二字，有没有积累二字，这个自己要反观自己的。也对，第等个人个大的，那去做那么去做的，那么一起去做了，那比搞死，但的年头大的。 那就说那么就说的那么一个说你说个的呢上去生活带的那的人个那就说那么就说的说个的那么一个就说你说个，这个离动物带的那说你说个的呢这个拍比赛他们是搞那讲是这么是搞那
tsogni labgog. Daga tsogni renjog ziritan, tsogni sonjig ziri. Koga, daga rang tarta nyams limbi kaps chim ziri, tartar gog seko. 那么你在积累有限的福德资粮和无限的这个智慧资粮知识，那么就要观察。那么你所积累的这个两种资粮是以声闻缘觉的方式在积累，还是以菩萨的这个方式而在积累，或者说是以这个初学者的方式在积累，或者说是你在以这个登地菩萨的方式在积累，或者说你是以人凡交替的方式在积累，或者说你是说二字双运的方式在积累，你在实修知识就要反观你积累的方式是以何种方式在积累，要反观的。哦，也对。但我这个是有的，或者呢，那有这个不的做把进步个呢的冷的娘是林那个他这个刚是这样刚是这。Zubachim Bugulam Nyamselin Consecrate. Retan Kur Zubachim Bugulam Nyamselin Yen Zeon Retan. Tsogni Saxel Tela Rang Tsogni Saxelatina Nyan Tuta Rangirk Tsog Saxel Tsogni Saxel Tezams Le Te Chaber Mampara Dad. 比如说，现今在座的大众都在实修大圆满法，那么认为是说自己是实修大圆满法的这个菩提伽罗，虽然是在修这个誓愿，但是你所积累的二字是不是仍然没有超越这个声闻缘觉的二字的方式呢？那么这个就要反观自相续的。我也对，这清楚这些呢，第去这个刚人呢，再往之后的去这个再往之后的人个他人过的，这个再往之后的没人的这个这个也干着的忙的错，这个去的年往之后的娘是没人的，去个人人这是娘是人，从这个都这个去子如果有呢，去门之吧，这个严重我是那个就是的，再往的刚推上的，你们是个哪个的推的有那些？不管修持任何法，要抓住它的根本而去修持，而不应该去虚名它的职分就很多，或者说抓住它的精要去修持，而不应该在道貌和形象之上。因此，如果我们现今为修正法的根本原因在什么呢？就是因为没有抓住这个根本，因此，如果现今无法修正法的原因是以此而所致的。我也对，这样，但人个会拿，但是那有这根本的。做不上这个光芒透过些问题，这样，你娘是人就做不进步个去人些问题，娘是人就做不进步个去的，从嘛个呢做不上这个光芒透过些问题，人但呢做不上这个光芒透些个三万多的刚推要的，等三万多的娘是人个人但呢三万多的娘是么论，这也干着的做，这个做不进步个去娘是人个是。做进步个去的娘是那个呢，做进步个去那个三万兆的刚人都没去的，人是娘是那个的，这个忙着呢，也干着做个的这个，这个去的门子吧，对，也让我是玩的，我就是习惯的人，这个这些。比如说，在座的大众所欲的是什么？所欲都证得这个佛果。那么，因此，这个在座的大众都是在修持这个大圆满法。同样的，就是也在说，都要欲得的佛果，而且修也是修着大圆满法。但是，你们有没有根本抓住根本而在修持，或者说只是去虚名它的枝叶，或者说大圆满的根本是什么？那么根本没有抓住而去虚名它的枝叶，因此这个没有抓住根本而去这个虚名它的枝叶，或现今没有修正法，也是以此而所致的。哦也对。能把上几把个曲子呢？能把上几把个单笔曲子引得你上的人个心的那些的妞能把上几把个曲子呢？能把上几把个曲子娘是人的你上的第曲子的那人个心的人这个呢？得的买的
추드 다나 ರಂಗ 셈다 지데 만지 추드가 ರಂಗ 셈다 드시다 마소나 그 노바사 제가 그 추가 천인자와 마스 천多个말이지 천个말이지 只要是内道佛教的妙法，那么这个妙法就来调伏自心的。你要修持内道佛教的妙法，那么这个法就要与之相续，就要相融。如果就是说你没有去这个法与之相续相融，或者说你这个法就是没有调伏之相续的话，那么无法成为是妙法的。哦呀，对了，能把上节吧个单把单比去是引得你上的sem derziz martok chuzurjan sigan mar taga namba sanje wak tamba tambi chuz yintene zonte rang sem jitan chiz martok nate primargon zak chuz sigan mar taga namba sanje bag chuz tamba tambi chuz yintene zonte rang sem to anyam slen jiz martok jagas rang sem to anyam slen margon zak只要是雷道佛教的妙法，那么就是调伏自性而不需要调伏自性的法是没有的。同样的，只要是雷道佛教的妙法，就是法要自续相续相融，而不需要相融的法是一个也没有的。只要是雷道佛教的妙法的话，那么就是法必须在心中去修持，而心中不需要心相续，不需要修持的法是一个也没有的。哦，也对了，但因这个等于这个人呢，我这个他会那别人个些比较是他年纪些的老安着过去，然后节些的老安着过去，这个上去生活些的老安着，年纪些是开心那样的，然后节些是开心那样的，上去生活些是个懒是开心那，年人个。lamsing de jizan tagbasi jiz kagazna shon shon wi tagbasi jiz kagaz yonne jede taga raj lam jerta de tana jarson de taga uchaga terang ke shajik chun de chu ma sen jo matum ne ris 而现今所选的法，比如说就是有一个声闻，或者安立一个声闻，或者有个缘觉，或者说有个菩萨，或者说有个声闻在蒙处，或者有个缘觉在蒙处，或者有个菩萨在蒙处，或者声闻道、缘觉道、菩萨道。那么此等就是没有相续在安立如是而去修持的话，因此这个我们无法修成法，也是一之所知的。对的，对因地个能的，打会那从你la lab gonri tsogni zog gonri zidi taga ra jan zig tsogni zog gonri zidi chen jogni an mara rang ta kaps ta tamsin chimbi kompong lam dripi kaps tsogni ta rang lam dripjilla tsogni tsangta matsang re tsogni tsangta matsang taga rang ta tsogni labje to nyantu ke tsogni tardari dogdan rajir ke tsogni tardari dogdan shonshu sang ke tsogni tarde zogter tardari dog kona to rang jilla sarkar gon risik 那么比如说我们现今所学的是修学二字和圆满二字，那么如果就说就说那么要得到究竟佛的果位，别人要记二字，这样讲解的话是无益的。那么自己有没有积累二字？而在积累二字当中，自己积累二字是声闻的方式、声闻缘觉的方式在积累，或者说菩萨的方式在积累，要反观自相续，要纳入相续去积累二字的。对，或者那满字比卡起的呢，够呢，满字比那这个满字比那这个错你做个有那意思。 这个满字字也人比卡开那个，从你做过那真的，从你做过的嘛是。比如说供曼扎，那么供曼扎就能积累二字，光是说供个曼扎能积累圆满二字呢，是无法圆满二字的。哦，对呢，这个人人怎个那的满字字那个装的那的，人人怎么的呀？对，但三万这我都干那的。 Lagna zong ji mandir tela arnam chi sonam ji tsogda nam yi ji tsog ni de tela chen yo gonre marto taga nam chi sonam ji tsogda nam yi ji tsog ni mahine zak ma chen zak lagna karguza mandir zong zam zak taga tsog ni zok yo nre chen ta zugnin de sik
那么光是手中持个曼扎去供的话，只是道貌之相。那么根本是什么？你手中所持的曼扎必须要居住有限的佛斗质量和无限的智慧质量。那么居住就是能圆满二字的，而不居住有限的佛斗质量和无限的智慧质量，光是手中持个曼扎去供的话，那么这是无法圆满二字的，这是一种道貌的供曼扎而已。我这，让那种就曼扎习了。那只说那么就做的，那么一起就唱做你的唱词的，的唱词的，现在咱们让唱的这怎么多了？的唱有关的，满只等比如讲是做你的唱有关的，做你的唱有关的，各位呢？的买那让满只是让那说咱们这个做你做个有那人家那个这个有那么的呢？的其实是呢，咱们这我的我的呢，这个也干着让。年望着我的我的人年着我的那个这个确实这个那个这个这个过去了嘛的是。手中所持的曼扎就是居住有限的佛德质量和无限的智慧质量。那么居住的这个方式要认识，光认识不够，就是说实际意的都是居住的。那么这样居住以后就要去积累二字的，不然的话光是说它是居住二字，就是有限的佛德质量和无限的智慧，光是居住这口说是没有任何意义的，也无法圆满二字的。我也对的呢，都这个去的人人这个去的牛么人个，过那人人这个去的活么人个，去的这个用的把是按照大过是。因此，这个我们所修的法不应该成为道貌之相，应该修一个清净的这个法。我也对呢，他对人这个么对，所以嘛的，他这个就是讲那个那个他这个实际的什么，哪际的什么个这个这个说你他来吃的呢，这个做你做吃的要可是。今天就讲到这，明天继续讲解离中层的外三系、内三系的修学二字和圆满二字的方式。也可是嘞。说那么的，他们这个是吧？你的童年，你别真那么放弃，这个难吃完了出吧，这边错了，走啊，走了来一个。